真的要变天了。森林狼客场连下2城，已经2-0领先掘金了。重点是第2场球呢，赢得特别轻松，基本上是碾压了。重点是我戈贝尔还没打的情况下，是碾压你掘金。现在这个球打完之后呢，回到森林狼主场，也一下看不出来掘金有什么好的办法能够反弹。如果说真的照这个趋势走下去呢，森林狼冲出西部这个概率是非常大的。如果能够冲出西部呢，跟凯尔特人去打，确实是有不小的概率的。因为凯尔特人那边呢，到了总决赛的时候，我觉得波神很可能这个健康情况呢还是不太理想的。如果说没有波神，他的轮换也是比较短的。那森林狼这边呢，有一点点一鼓作气的感觉，我甚至有感觉森林狼今年有概率复制2015年、14年那时候勇士的这么一个战局。勇士2013-14赛季的时候呢，西部第6的战绩首轮打快船是抢七不敌快船，输掉比赛了。但是第2年呢，直接拉到联盟第1的战绩，有一点点像森林狼。森林狼呢，去年也是首轮就被淘汰了，然后今年呢拉到西部第2的战绩，是吧？然后今年立马夺冠。如果说真的夺冠的话，他就复刻勇士当年的战局，就有可能后面几年呢都保持一个比较高的一个竞争力。能不能做到呢？我觉得现在看有这个苗头在，是吧？重点是这个队内现在整体的气氛呢非常好。掘金现在反正回到主场的时候，我是一下看不出来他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你看今天森林狼这边打得非常团队，是吧？唐斯很高效27分，爱德华兹呢还是表现的比较稳定的。然后这边替补席呢，包括那个里德，是吧？亚历山大沃克表现都比较好。那这边掘金好像一下呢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去应对森林狼的防守。你看穆雷这边效率非常低，脚呢受伤肯定是一个问题，然后你不仅仅是脚的问题，森林狼他就是防守好。约老师第1场被限制的很死，今天呢又被限制的特别死。常规赛的时候，约老师跟森林狼打是有来有回，是不是？约老师每一场的表现都比较好的，但是最近2场比赛呢，说明这个芬奇呢确实是比较厉害。那有网友说应该拿一把扇子给芬奇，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真正的马龙不是你诸葛马龙是这边的芬奇应该拿个扇子去扇一扇的。那马龙现在有一点点气败坏了，就场上很多回合都是跟裁判去较劲就是自己无奈，自己无能，打不过，有一点怒火中烧了。大家有没有这感觉？是不是？你看今天就戈登效率稍微高一点，其他一干人等呢，就替补席一个霍勒迪稍微头，其他所有的人都有一点点表现不出来。你像这种表现，这种状态呢，你想要期待回到森林狼的主场能够很大的反弹，说实话不容易。我就判断你反弹一场，你可能就是还3-1落后，是吧？被森林狼拿到赛点。森林狼只要不出大的健康问题呢，我觉得这一轮过掘金概率已经很大了。那我们就直接可以展望到下一轮了。下一轮展望有点太早，我们先一场一场看，先保持健康。现在很多人呢看到爱德华兹这个表现呢，也是很喜欢爱德华兹，是吧？我之前也是讲了，从主观上我是希望森林狼能够赢下掘金的。我其实没有那么喜欢看约老师这边的比赛，他打得半死不活的，把打篮球当成一个工作。我觉得这种的话，他不是热爱。我们要对热爱篮球、打篮球有激情的这个球星呢，我们要投注更多的关注，是不是？爱德华兹就是这样的球员，所以说我期待森林狼这轮系列赛能够拿下掘金，挺进西部的一个总决赛。